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，马上去装一台大金的制热神器，帕丁能3匹贵机2级能效啊！等会儿我们去看看啊。都说这大金制热有多强，我倒是来体验一下，看它到底强不强。大金整了半天是个2手的，人家顾客以前从别的房子拆的，这2级能效是2级能效，几年的？2011年，用了13年了，效果应该不错，要不然用了10几年还不可能再装啊。喂，这个外接还挺大的嘛。哎，盖子呢？盖子呢？梦莹，这啥？注意打开阀门导致压缩机损坏。就装这一台是吧？就装一台。哦，行，好。这外机重量也还行嘛，这57公斤呢。谁说日系空调轻啊？这也不轻啊，就装这个角落是吧？这放这角落呀。嗯。这空调以前用的效果怎么样？我的效果非常好，你知道吧？1万多呢。1万几？好像我现在我记不清，我的单子在这个。12000肯定要的。差不多。11900。11900。我那个。这空调装的比较少啊，我看你们说的这怪大金制热有多好，等会儿我来试试。哎，不过好像有点不公平啊，这毕竟是个旧的，反正大概体验一下吧。大金在我的印象里呢，它温控比较准确、精准，这倒是真的。这10几年前的日系产品啊，这个主板造型做的是蛮好的啊。这10几年前，你看人家这个小扎实给你扎的小线。主板就一点点大。你们说这个日系空调它为什么不喜欢做圆柱形的？那我们国产你看那圆柱形的好看，这方方正正的啊。这原来这个日系的管子是挺长的，你看这家伙我看得有5米长，你看这原装的，保温皮都原装的。哇，可以。贵还是有贵的道理哈。我的天！这外机主板也太长了，这机器这么长，这主板就有半个机器那么长了。哇，这主板要这么大吗？双排，3匹的双排也正常。我发现这个日系空调啊，它这个铁皮始终是给人一种塑料感满满的感觉，不上档次的哈。这1万多，不是我你说的。你看咱国产那个钣金窝那个怪，5、6千的给你整的嘎嘎硬哈，是吧 ？Yes。放，哎，放，好嘞，漂亮。OK， 放，重头放。啊，到了。绳子下没下，还有一个轻头没下，等一下，它在上螺丝，就放这位置就行。45度角，可以。要不要再侧过来一点？可以，随便你。到时候可以调。管子太长了，要约到机器后面吧。你看这管子多长？这个以前的这个大街，这个10年前的这管子确实长，哎呀，目测都有5米。开了，正在抽真空，这个是410制冷剂的，必须要抽一下。都说大金制热效果好，咱这把来真实的体验一下子啊，到底行不行？效果来了没？不来了。你这也太假了。有点冒汗。效果怎么样？效果是还可以啊，要不然对不起，它这1万多的价格，这效果是还可以，蛮好的。好了，那关起来，效果可以了就关起来。好，开路。空调我们装好下来了啊，试了一下，大概试了10分钟左右啊。这效果怎么说呢？确实还可以啊。这有的时候我们装空调就是这样，效果好就是效果好，效果差就是效果差。它这开了10分钟左右，虽然一开始热气来的比较慢啊，但整体来讲效果还是挺不错的，确实挺不错的啊。但也不至于像大家讲的那么夸张啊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